过来这件，一个幼稚园的教师不当的管教，济家长生气不满。高雄的林园区有不少的家长家己原来投诉，讲当地有一间公共的幼稚园，老师管教囡仔真走精，小朋友无写功课，竟然用黏带把囡仔手包黏起来，甚至把小朋友发徛咧困，佮言语霸凌，骂囡仔戆，是互家长心痛佮气愤。但是幼稚园是全盘来否认讲无这种的代志。教育局讲会甲监视器调出来，若查证事实，绝对袂结点点。谁被绑起来？两个人。来听囡仔讲，老师安怎甲处罚？那这样带绑，他怎么绑起来啊？他怎么绑？这样绑。用同款的方法处罚，毋那是一个囡仔尔。你今天功课没写啊？然后老师怎么了？老师帮我。这互家长做无法度接受的，直接到派出所去报案。现场囡仔嘛是这无记，老师是安怎绑个手？我那么用力绑哦！用黏带把囡仔的双手包起来、黏起来、缠起来，亲像哆啦 A 梦的手同款，甚至个骂囡仔。要孩子站着睡觉，因为孩子中午可能没有办法马上入睡。说孩子笨，不用脑，没脑袋。这间幼稚园是伫高雄的林园，去用投诉讲不当的管教，执行长拢无承认。至于捆绑胶带的事情，老师的说法是说，其实他是粘着他的手指头而已，就是因为他怕孩子会去伤害到别的孩子。否认指控，但是一直拢唔肯交出监视器的画面。教育局表示会开始调查。这个部分我们会来严惩，因为同仁有在跟我讲说，他们现在正在查证，就是相关的，包括有一些录影带的监视器在调。林园区干那这间公共化幼稚园，家长真生气，但是嘛唔敢出面，惊讲囡仔无学校会当读，只有拜托公部门会当好好处理这个代志，互因的囡仔袂阁受到这款的对待。